为什么春天一定要多喝猪心汤？而且还千万不能乱放食材。今天就把老一辈流传下来炖猪心汤的老方法分享出来。尤其是换季、春夏交替这段时间，人容易烦躁，睡不踏实。我隔三差五就会给全家炖上一锅。早上花了20块买了一个新鲜猪心，先把猪心从中间对半切开，清理干净内部残留的血块，然后再改刀切成均匀的薄片。猪心含有丰富的铁元素和优质蛋白，日常温和食补，比乱吃一些营养品实在多了。但是很多人把猪心买回家都不懂怎么去处理。今天分享一个酒店大厨都在用的去腥小技巧。切好的猪心先撒盐，加1勺面粉，充分的抓拌2分钟。盐可以杀菌，面粉有很强的吸附能力，可以快速的清洗掉表面的杂质和血水，从根源去除腥味。很多人都喜欢去焯水，那样猪心的肉质会收紧，就会流失大量的鲜味和营养成分。其实我们用盐和面粉抓洗就能去除腥味了，而且还能最大程度保留猪心本身的营养和鲜味。接下来把洗干净的猪心直接放进砂锅里，加几片生姜去腥增香，再搭配几块排骨一起炖，汤味会更浓郁。关键就在食材搭配上面，老一辈留下来的搭配真的很讲究。我常用的就是茯苓、莲子、淮山、芡实这4样，简简单单几味食材搭在一起性质很温和，温润不燥，春夏喝之刚刚好，大人小孩都可以放心喝哦。记不住配比的姐妹可以截图保存下来。食材简单的清洗干净，一起放进砂锅里，一次性加满足量的开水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慢慢炖45分钟就可以了。家人们，雪梨经常都会分享健康的家常菜，要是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能不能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呢？非常感谢大家了。平时我自己嫌麻烦，就直接用搭配好的独立汤包，里面的茯苓、莲子、淮山、芡实全部都是黄金配比，每一袋都分装好了，干净又省心，而且都是无硫、原汁原味的好食材，吃着特别安心。平时炖猪心炖鸡汤、炖排骨、炖鸽子的时候，随手放上一包，不用自己胡乱搭配，炖出来的汤水清甜润口，营养又均衡。时间到了后，调味只需要放一点盐提味，最后撒一把枸杞点缀一下。这一碗猪心汤就是日常简简单单的家常滋养，不燥不补，温和调理，换季多给家人喝特别合适。平时喜欢在家煲汤，注重一家人饮食调理的姐妹都可以去试试看哦。好好吃饭，好好喝汤，日子舒服，人自然状态就越来越好。